就是我一直想要转型做网络行销这一块哈，那可是做网络行销，你靠一个人力量毕竟有限嘛哈。那参加这个网络行销的班级，可以透过很多大家同学一起学习啊，一起成长啊，啊，然后透过大家很多的力量来帮助，是说我想要达到网络行销一个效果，哦，那可能有我不懂的问题，哎，他懂。哦，他可以帮我解决这个问题，然后我懂得他又可以帮助到他，哦，再加上我觉得参加这个网络行销班，毕竟哈，哦，大家会有压力的，一起学习，真的人哈，哦，是被动的，没有压力真的不会一直往前进的。那透过这样很务实的去学习去参加的话，哦，我觉得应该可以让我们一直达到自己想要的目标。网络行销旅游版。